牙痛出现在很多孕妇的身上，在临床上，有很多孕妇挺着大肚子、捂着嘴巴就到了医院，都是因为牙痛。但是，针对这种牙痛，即使临床经验很丰富的临床医生也难以进行治疗。一是因为在治疗过程中，我们可能会涉及到拍片或者是打麻药。这种拍片的 X 线剂量和麻药的剂量都是有一定的限制的，但是不对它进行治疗，那么孕妇一个是要疼得很厉害，还有一个就是如果不做处理，这个牙痛可能就会引起牙槽脓肿，甚至引起菌血症或者脓毒血症，最终会危害母子的生命。所以在征得患者家属或者是孕妇本身的同意下。在充分考虑到可能会发生的情况下，我们可以对孕妇的牙痛进行应急处理。那么，如何避免孕期牙痛呢？这就是我要讲的下一个内容——孕前口腔保健检查，主要包括以下几个内容：一、在孕前进行一次专业人员提供的口腔健康培训，包括对自我口腔保健意识要得到提升。要掌握自我口腔保健方法。二，要进行一次口腔检查，在口腔检查过程中，要根据医生提出的治疗计划，要对相应的问题做出处理。三，要做一次全口的龈上洁治术，主要是为了去除菌斑和牙结石，以免在孕期发生牙龈炎甚至牙周炎。四，要对口腔内疾病进行处理。主要是针对龋病、牙髓炎、牙龈炎、牙周炎，甚至智齿冠周炎进行提早的处理。五，要对智齿进行预防性的拔除，特别是对那种没有长出来，或者是没有萌出完全，甚至经常发炎，甚至可能。